本地女演员江倩玲遇车祸离世之后，今早11点半，家人和教会朋友在吉隆坡全备福音堂为她举办追思荒算会，并以基督教仪式举殡。江倩玲的丈夫黄伟金今天精心梳妆，连同300名亲友陪亡妻走完人生最后一程。29岁的江倩玲骤然离世，在举行一连2天的追思会后，今早11点半在吉隆坡全备福音堂举殡，将近300名亲朋好友到场，送她走完短暂又璀璨的一生。出殡前，江倩玲的丈夫黄伟金最后一次向亡妻真心剖白，在分享生活点滴时，又在悲从中来，频频拭泪，家属感同身受，集体哭成泪人。今天早上起来，我还是一样好多的遗憾，厕所的牙膏我也怕用完，他安过的冷气的开关，他调过的 temperature 还有 fan speed 我也不敢去动，我怕忘记他。出殡时间已到，江倩玲的灵柩缓缓被推上灵车，黄伟金在扶柩期间难忍不舍心情，男儿泪夺眶而出，一众亲友和家属之后慢慢步行护送，希望江倩玲一路好走。她的遗体过后在雪兰莪沙亚南富贵山庄火化。江倩玲生前录唱的个人单曲《属于你的歌》昨天下午发布后已经累积50000点击率。她的挚友表示，虽然感到欣慰，但也很遗憾再也没有机会询问她当时的创作理念了。如果你注意看歌词的话，有很多歌名在里面，可惜我觉得我没有办法，我已经没有机会再问他为什么会想到要唱这样的歌，我已经没有办法再问他这件事情。就可以从整个音乐里面听得出他想要表达的一个，可能从我们外面听他就是很简单的一首歌曲，但是里面的内容，他所要想要表达，他在你心里面所想的，他想要帮助人的，他想要对伟金说的，他想要对他身边所爱的人所说的，都可以从这首歌里面听到。虽然江倩玲已经离开人世，但她留下的倩影和歌声将深藏亲友和粉丝的心中。八度空间实习记者潘淑贤，吉隆坡报道。